哎呀呀，库存半年的行车记录仪终于遇到有缘人了。现在要加装行车记录仪的客人越来越少了，而且这几年很多新车都自带360记录仪了。这位大叔也是原来装的坏了才过来安装的。大叔说，自从前几天记录仪坏了，开车上路心里总是觉得不踏实，碰上今天驾驶位的玻璃升降也不能动了，一点都不方便，干脆过来一起维修。检查发现也是小儿科换配件项目，升降器损坏了，一如既往通通现货安排。看来大叔什么零件都喜欢研究一番。现在的升降器和刚才的行车记录仪就这样静静地看着，估计大叔平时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静静地发呆。汽修工则正好相反，我最喜欢的事情就是动动手，轻轻松松，几百块又到手，你就静静地看吧。时间就这样过去了，而我的任务已完成，正在升降测试。就这样1个小时都不用就解决了2个问题，大叔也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。接着来这辆车吓我一跳，就是前天那辆丰田 RAV4 换发电机的。我坐门口玩手机的时候看见他来了，以为是售后的，我都想找个地方躲起来了。还好大叔猛地一下车就问这里做不做保养的，这时候才松了一口气，立马给大叔安排。这活那是越干越轻松，这不换电池这玩意儿，谁看谁懂，就2颗螺丝，3-5分钟的事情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，轻轻松松几百块又到手，大力出奇迹。不料刀片都给干断了，宝马730的换挡手把却不好拆，但我就不相信就没有大扳手搞不定的事情。你看1、2、3，下来了吧？虽然拆下来不容易，但安装却是一锤子买卖。你看这不好了吗？几十块又到手了。接着来车福田奥林，2个项目，一个是空调风量小，第二是玻璃喷水的不行。你看这个空调滤芯都包浆了，空气都过不了，有风才怪。这个大哥看了也是一手就抢了过去，说来自己动手清洗才解压。那你就慢慢洗吧，我来处理这个玻璃不喷水的故障。不用猜，都是这个喷水电机损坏了。这个虽然是24伏的，但现货安排是必不可少的。我这边的喷水马达刚安装好，那边空调滤芯也清洗完成了，时间恰恰好，要不然工时得加钱。万事俱备，只欠测试。你看现在喷水了吧？干完这单就下班。铃木新奥拓，跑60码以上，底盘一响，嗡嗡声好烦人。检查发现嗡嗡嗡响是由后右轮发出来的，这个就简单了，一定是轴承磨损引起的。你看这个轴承的滚道内圈出现了损伤斑点，这个就是异响的原因了。处理办法也是相当简单，要想修复基本是不可能的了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更换一个全新的轴承。由于轴承是一体化的，用液压设备拆装速度更快更容易，就10来分钟就把轴承压好了。如果用锤的话，估计得加倍时间。兄弟们整天就处理这种小儿科故障，就问你喜欢不喜欢？做这么大的生意，晚饭吃个15块的牛腩米粉加个蛋，一点都不过分吧？好，下期见，拜拜。